晚上好，晚上好。歌会隔烟水吗？我没听过，我待会儿听一下啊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耶？怎么没有歌词？我不多，就我还是我跟关关，就我打你啊。人呢？嗯？为什么没有人呢？哎，你怎么下去啊？我不下，你也空不了麦啊。我是要唱歌呢，我准备放歌了都。啊，你放吧。
还没学会呢。开个伞了。清白是人间花，粉墨全来自他。我的世界悄呀，直到他说了话。当心愿与一马奔赴他的刹那，宇宙开始坍塌，只愿我距离他，你只西家。情却难嫁，自定长幸无奈一答。却说笑颜自不冷，在望斜檐下，便先告破绝，在荣华不是他家。我只恰一把，凡事烟火大呀，可不是特意为唱。自小燕子飞来，我寻常百姓家。我看着风刀霜结也好似春花，可怜我没那金乌芭蕉藏啊，只得将心送他窜个家。若无粉墨的他，清白也算繁华，未觉人间悄呀，若不曾听过他。等世界一坍塌，只余下我和他。我心愿与一马，从此就停下，纵然西家乘坐夜罢，自定长幸无奈一答。却说笑颜自不冷，在风雪交加，便掀个包却在荣华找不着家。我只举一把，凡事烟火大呀，就往那山洞里捂热它。自小燕子住进我寻常百姓家，就碰着风刀霜剑我也当春花。这两夜我把他真心头拿呀，再直直就能呀留住他。说天上鸳鸯和水中鱼配一家，戏本月荒唐，我俩月又长又大。看可不知那台上真或假呀，还可惜只不过戏中花。那戏里头繁星惊动戏外的他，来扣握着风月掏镜子来画呀。大好人间那倘若没有他呀，戏也好真也罢，真也一句话破防了，那会儿就憋不住了，乱了。但没事，我昨天我看到你了，我昨天我看到你了。我特意左上角搜索了，我留了"爱森"两个字儿。好了，下麦了，一宝姐妹。